鸡，我的鸡，我的鸡，哎，你看，我听我妈说，这个老头年轻的时候喜欢逞能，为了救一个孩子，把腿给弄断了，活该。我的鸡啊，我的鸡哪里去了？爷爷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我的鸡啊。爷爷，别着急，我马上去把你接回来。爷爷，鸡给你抓回来了，我把你回家。我的小宝贝，给我这一只老鹰奶牛，我给老板奶牛。爷爷，这只鸡我买了，来，这个是鸡的钱，你拿着。谢，走，我送你回家。来，这个给奶奶吃。谢谢。